你好，欢迎收看1月14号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卢宇慧。2024大选落幕，国民党花莲立委候选人傅昆萁以 53.79% 得票率击败了民进党张美惠的 40.45%， 成功连任。不过有别以往，这是民众党来势汹汹。在总统副总统得票数上呢，民众党瓜分花莲国民党的总统和政党票，更和民进党总统副总统得票数只差110票，显见有不少民众呢早就对蓝绿感到厌倦，把票投给第三个新的选择。第16任总统、副总统及第11届立法委员选举投票落幕，国民党花莲立委候选人傅昆萁以68786得票数击败民进党张美惠的51732票。张美惠则感谢将票投给他的选民，待卸票行程及整理物资工作告一段落后，将检讨选战过程中的不足与缺失，作为2026年地方基层选举的量能。因为2026年就是县长这个也是全县性选举的到来除了这个地方的这个基层选举以外，还是有一场这个全县性的选举在2026年啊。那这个每一次的这个大选的一个选战的这个过程跟结果，都应该作为下一次的选举到来的一个能量的一个聚集，不能够每一次都归零我们要把它每次的累积起来。那我相信一些困境都能够逐渐的来突破，当然这是需要时间的，只要做就不会嫌太晚了。那这对于民主进步党在花莲的深耕跟经营，我想这才是一个比较务实跟扎实的做法。民众党跟我们民进党的政党票、总统票都蛮接近，这我们民进党在花莲会好好的来检讨，未来我们加强一些地方的组织，跟我们培育我们一些参选的公职人员，来加强跟各社团的连结。我想经过这一次的选举，也可以看出花莲的乡亲对于传统的蓝绿，对于一些政治的攻防，我想会有一些厌倦。这是我们未来花莲县党部在这一方面，我们会加强来跟花莲的乡亲来互动，让花莲的乡亲来认同我们民进党。这次民众党在花莲也埋下了好结果，党籍不分区立委第7顺位的花莲药师工会理事长林义军替花莲再添一名为民发声的人选。地方党部要跟义军两个合作，以他的这个医药方面的专长，照顾我们整个花东地区的医疗也好、健保也好，我们继续努力，这是我们的应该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个做法。那么基层还是要再努力，要开拓我们基层的党员，这是我们努力的方向。重点要为花东服务，服务的状况之下，在立委，那么不是说合作要看什么议题，要对我们花东有帮助的议题，那么绝对是要合作的。从选票上面也反映对副委选举的诉求。同时也对复原过去争取花莲交通建设跟花莲重大的建设的一个问政的绩效的肯定，我想这个就是一分耕耘一分收获。复原它是一步一脚印的在打造花莲未来的交通蓝图跟建设蓝图，也非常谢谢选民的肯定。我想蓝白合是属于政党和政党之间的协商那这是属于中央层次的，那地方人民的选民有地方人民的一个愿望，毕竟团结的在野党才能够对于现在执政无能的民进党能够去制衡这也就是在选战阶段，侯康就喊出民主要制衡，他主要的争点也在这边。傅昆萁与张美惠14日分别展开卸票行程，如何看待国会蓝白合？张宜华表示，蓝白合属政党间的协商，相信在野党的团结能制衡民进党。张天明认为，蓝白合如果对花东有帮助，则绝对会再合作。记者蒋邦彦华律师报道。